期的主讲李宏宇。那么我们今天啊，我们组合拳的第二节课的手把训练，给大家介绍的呢，是我们一个针对强化直拳与摆拳啊这两种拳法去结合进行击打的一个手法的训练。那么在稍后啊，课程结束我会为大家制定一下训练计划。如果大家在训练过程中有什么问题，欢迎大家直接私信给我，我会尽快给大家回复。好，下面开始我们今天的课程。好，下面呢，我们来做一下这样一个针对直摆拳啊，也是三拳的组合啊，这样一个组合的手法，进行动作的示范。首先呢，第一组动作啊，我们整个呢分解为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啊，是一个前手连续的直摆拳啊，这样一个手法的训练。我前手连续直摆拳。好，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连续直摆过程中啊，如果想把这个直摆拳啊连续呢做的连贯，那么呢它有一个前直之后收拳啊，有个略微的重心引进，肩部的一个压缩，然后呢马上打出第二个摆拳。那么这个时候啊，就要要求呢我们大家在这个进攻啊组合拳的过程中啊，我们很多时候啊这个拳不是完全要收缩回我们的一个基本拳架，像这个直摆拳的训练，那我们前直出去之后，我们的摆拳基本啊收拳收到我们肘关节大于90度的这个角度就可以了啊，只要一个重心收拳呢，略微带一下重心的压缩，那么马上啊就可以打出摆拳。如果大家看，如果我们完全收缩的话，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故意打后手拳呢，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转体的一个角度。那么我们再打，如果想打摆拳，前手的摆拳的话，那么这样一个中间啊一个无形间呢，我们两拳连贯的一个时间呢就增加了很多。那么这点呢，大家需要克制一下，因为我们啊还是体会我们这个整期的手法训练啊，要体会我们一个每一组组合拳中体会出一拳的重拳。那么多数我们这个重拳都放在后手啊，以及我们每一组的最后一拳啊为重拳。那么这个时候啊，我们前手两个摆拳还是一个进行迷惑对方的动作，它主要的作用是什么呢？啊，我们当进攻同时，我们佯装啊前手的佯装中线进攻，那么马上就对方的一个侧面啊，对方的侧面的线路进行一个击打，那么呢迫使对方啊以为我们要进行进攻，去做这样一个提肩的防守。这个时候啊，通过中间的漏洞，对中线进行一个我们真正的重拳的击打。好，我们这个动作也是进行每14一组这样的训练，一共进行8组。下面呢，我们来做一下第一组的这样一个练习示范。首先还是啊，我们前五次啊这样一个原地的直摆加后直拳。动作呢是进行每14一组啊，进行8组这样的训练。